政府大型征才活动在五节中心文创园区70间厂商提供1400人工作机会。头城福神弄龟今天登场，创意千人采街大游行。圆山福园春季法会，缅怀亲人兼做公益。鼓励金纸减量燃烧，环保局推挂金币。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宜兰新闻。新闻一开始就来关心就业的消息。为让厂商找到好人才，民众可以顺利找到好工作，宜兰县政府今天在五节中心文创园区举办了大型征才活动，总共有70家厂商参与，释出1400多个工作机会，尤其针对30岁以下的青年，还提供了就业奖励金。劳工处统计，今天总共有610人媒合成功，而现场也贴心准备了幼儿的玩乐区，让家长可以安心面试。这是征才的70家厂商，主要有饭店、旅馆、餐饮服务、资讯科技跟制造物流以及教育机构等等，需要1400多位人才，希望透过这次活动媒合成功。那我们公司是来招募那个即将那个聘用的人才，有餐饮、客房、休闲等各阶级的干部跟基层人员，我们通通欢迎来到我们这里。那公司预计在4月开始试营运，那6月份开始会正式开幕。我想要来看卖啊，咱宜兰的那个工作那个环境啊，跟那个待遇啊。志向大概是哪一个方向？服务业。可以跟很多客人可以那个互动啊。对啊，这有理想的那个厂商香格里拉。另外针对30岁以下的青年朋友，劳工处还推出奖励措施，只要顺利就业满半年就10000元奖励金，满一年后再送12000元的奖励。我们特别提供给30岁以下的年轻朋友一个稳定就业的奖励方案，只要他稳定就业6个月，我们就提供10000块钱的奖励金，如果就业满一年，我们再提供12000块的奖励金哦。所以今天好多人来，我们非常感谢，希望所有的厂商都能够找到他们需要的人才。还不错，因为现在宜兰的就业率其实很低，然后再来薪资方面也不算高，如果这样的福利，我觉得对人民的也是一种保障。然后讲难听一点，月光族也比较好，就是在薪资方面的话，不然宜兰人都是去外地就业，然后就变成说宜兰的人口会越来越低，然后比如说家人或什么的长辈都是在宜兰这边养老，那等于就变成说是远距离的关系。因为了让有小孩的民众能够顺利面试找到好工作，劳工处贴心的规划亲子专区，让孩子安心放心受到托付。我觉得这样让想要求职的爸爸妈妈可以很放心，对，可以安心的去找工作。这个很特别啊，然后可以帮忙就是找工作的一起的人，服务不错啊，然后他还会帮忙看着小孩这样。我答应你，第一看到来找头路啊，有一个年轻的爸爸妈妈带囡仔来面试的时阵，非常的不方便吼。一方面要面试，一方面烦恼囡仔后白走，所以阮今年特别有一个亲子区，啊，提供给小朋友会当在遮啊涂鸦画画，会当在遮折气球，还有一些小游戏可以玩啊，还有提供一些图书可以让小朋友看。那这个亲子区的设计，特别感谢社会处还有蓝心妇幼中心哈，帮我们来建制。县府劳工处也规划就业服务台，欢迎民众来查询相关的就业资讯。宜兰新闻记者张丽玲采访报道。镜头转到头城福神弄龟，今天有千人采街大游行，由各社区所组成的创意神龟绕行头城市区是相当热闹。而镇长曹贤顺表示，明天还有文创市集、挂显龟求土地公，以及神龟祈福换钱母的活动，欢迎乡亲踊跃来参与。
在头城镇长曹前顺跟镇代会主席代表人林诗颖等贵宾的共同操作下，60支采接队伍，总共上千人游行头城市区，把气氛炒热到最高点。尤其每队的服规都非常有创意，加上土地公神像也一起来采接，吸引许多民众驻足围观。曹贤顺表示，参与福神弄龟的采接队伍一年比一年还要多，而且造型也越来越多样，不但冲线展现社区的向心力，也让公所更有信心未来会年年举办，成为头城重要的文化活动之一。千人的这个采购的这个活动啊，而且今天有很多这个创意的大龟，也还有我们这个土地公的神轿，还有咱的这个特色的这个顶头啊，总共有几千人啊来做这个采购。咱连这个这三年来的这个主题龟，就是咱富贵、福禄以及长寿啊三只的这个主题龟啊，来啊演龟到今仔日的这个采购，嘛是要有咱头城镇甲所有的这个乡亲啊，会当啊富贵长寿，啊尤其富这个福禄啊，所以。今仔日啦，而且特色上个多，嘛邀请所有乡亲啦，下暗来看歌戏，啊，闽南人将要来演出到咱浙江话的这个水舞群，这个古筝。2018年头城福神弄龟活动，除了今天的采接大游行外，明天还有文创市集、街头秀、瓦杯求土地公以及神龟祈福换钱母等等的活动，欢迎乡亲踊跃来参与。宜兰新闻记者赖福兴采访报道。清明连假就要到了，宜兰县立殡葬管理所今天在圆山福园举办了春季法会，特别邀请了孔雀山孔雀明王寺来主法，吸引许多民众前来参与，缅怀逝世的亲人，仪式是庄严又肃穆。宜兰县殡葬管理所表示，圆山福园的春季法会除了会诵经祈福缅怀先人外，会场也结合了宜兰县联合劝募基金会等公益团体免费设摊展售手工艺品，而所得会全数回馈做公益。主会场的感恩祈福法会之外，同时结合了联合劝募等公益慈善的团体设摊，民众可透过捐款或购买二手环保商品及等等的其他商品协助的方式参与行善，回向给先人。卫生局也在会场设立了器官捐赠签署窗口，希望有更多人可以愿意发好心立好愿，让爱延续永不止息。另外现场也有纸钱集中处理的服务，避免燃烧纸钱造成空气污染。今日在福园的春季感恩祈福法会中，会场卫生局也有设置器捐签署的窗口，希望有更多人愿意发好心立好愿，让爱延续爱不止息。福园将会把法会的金银纸统一集中至焚化炉焚烧，因此特别呼吁乡亲以祈福取代燃烧纸钱，尽量以鲜花素果祭拜，在缅怀先人的同时，也给下一代更好的山林。另外，法会的现场也设置了祈福卡书写区，让民众把对先人的思念化成文字，并也亲自把卡片悬挂在追思的祈福廊道来缅怀亲人。宜兰新闻记者赖福兴采访报道。推动全民减碳，降低地球暖化，宜兰县政府卫生局有新的创举，在清明节前夕推出外形就像金纸一样的挂金币，希望可以慢慢取代真正的纸钱，不但减少空气污染，又可以当作饭食用，是环保又实用，获得不少人的认同。环保局提倡纸钱不要烧，减量烧、集中烧政策，希望减碳来爱地球，所以今年首创这种挂金币，并且分送给12乡镇，希望透过公所的推广，用这种米金来换民众的真金纸，目的就是作为集中烧纸钱的奖励。
观光部局吼，直接甲大家宣导吼，就是讲，阮今年有两种银纸哦，吼，这种是传统的银纸，就是拜完之后用烧的，吼，啊，这就是这个是新的，阮今年推出来，观光部局推出来迄个新的一个金的造型吼，啊，内底是米吼，啊，这外形甲挂金同款吼，啊，咱今嘛这个新的金纸，就是讲会使提供给民众吼。用传统的金来换这个米，吼、哦，啊，这个米会当炸算的，吼、哦，食健康，啊，佫会当达到讲咱祭拜迄个心意，安尼吼。对这种像金子的挂金米，民众看到后纷纷表示认同。如果以后上市，应该会买来祭拜，除了能减少纸钱燃烧，还能当饭吃。所以讲金纸啊，用只甲封起来、包起来，啊，叫我即摆来听咱的工作人员解说，叫是米嘅包装，所以这个创意真好，哎、哦啊，因为讲即摆这是环保概念呐、啊，嘿呀、啊，啊，所以咱的金纸尽量较减少的，啊，咱这骨头米骨头提当食回收利用。啊，你有烧无？你烧金无？我有烧金吗？我不烧一个。嗯，七十五啊。系啊。伊若讲用这个方法，你知用什么换做金纸无？嗯，我感觉安尼真理想。是，啊，挂金换币啊，袂歹，嘿啊，袂歹啊，这方式真好，较袂污染，空气较袂污染嘛。啊，佮币会当吼拜拜，佮摕转大家食平安啊。哎，对对对，嘿嘿嘿。所以以后你若要买，你会买挂金币来拜啦。嗯，挂金币会使啊，啊，但是金可会加一丝啊，加一加，用较少一个。环保局表示，挂金币会先向县内的大型庙宇来推广，逐渐代替真纸钱，减碳又能降空污。宜兰新闻记者张丽玲采访报道。随着清明节越来越接近，开始有人计划要扫墓祭祖。为方便民众扫墓，圆山乡公所特别雇用工人整理乡内公墓的杂草。除了有少数地势较高的公墓还没有清理好，其他的部分已经都完成。而乡长江永和也提醒乡亲，在扫墓的时候一定要小心用火，以免酿成灾情。圆山乡长江永和表示，乡内公墓的面积大约是80公顷，公所每年在清明节前夕都会雇工来整理乡内公墓的杂草，方便民众扫墓祭祖。另外，从下个礼拜开始的周末假期，公所也会在公墓入口设置服务站，提供手套、镰刀跟矿泉水等用品。圆山乡的第二公墓哦。啊，目前咱这个电视公墓一边站拢铺了啊，顶下砖还没铺。那咱永山拢总有80公顷的这个公墓啦。啊，咱每一年拢是例行性的去做这个铺草的动作，这第一项。第二项，咱即马后礼拜开始，咱就提供真济这个咱陪亡的人的方便，来讲手套、这个矿泉水啊，加咱粘液啊，吼。啊，咱伫这个第一公墓、第二公墓拢会设置服务站。乡长也指出，每年清明节期间都会发生公墓火灾，因此他特别提醒乡亲，扫墓的时候一定要小心火烛，千万不要用火来烧杂草，以免酿成灾情。啊，过来就真重要，是吧？来陪亡的时阵，要好好大家吼，因为咱铺路是这草拢大个，一定要注意，唔能叫这个滴固，一定要固好，唔能叫烧起吼。这是每一年拢会发生，吼，每一年大概拢会发生讲，你无固好的时阵，啊，拢去人因去烧到别人个亡啊，这种毛吼，咱顶年嘛发生这代志安尼。透过清除杂草等便民措施，乡长江永和希望乡亲可以带着轻松的心情来缅怀祖先。宜兰新闻记者赖福兴采访报道。下个礼拜一是农历二月初三，也是文昌帝君的生日。身为全国唯一官立庙宇的传统艺术中心的文昌祠，今天特别隆重以古礼为帝君来暖寿，贡品都有代表祝福护佑的意义，希望学子可以考运顺利。而且中心明天也推出优惠，只要民众穿着制服或是带着准考证，就可以免费入园。由传艺中心主任吴荣顺担任镇县官，依照传统礼仪向文昌帝君来暖寿，场面庄严隆重之外，南国小的学童也一起陪同观礼。在吉凶，又据书上文昌帝君，武文圣贤。文昌帝君的诞辰是在农历的2月3号，今天是农历的2月1号。
我们提前呢为文昌帝君呢祝寿暖寿。因为国立传统艺术中心的主事神就是文昌帝君，所以我们祈求文昌帝君保佑我们国立传统艺术中心能让台湾的传统艺术保存传承。为了祈求学子考生考试顺利、金榜题名，中心特别与园区店家准备丰盛又具有意义的贡品，其中最显眼的就是蛋糕型的油饭，并在典礼结束后分送给学生民众吃平安。文昌帝君，那这饼干好吃，好吃吗？好吃。那你知道吃了会怎么样吗？保平安，好吃。好吃哦。啊，这是谁的米糕？文昌帝君的米糕。你知道吃了会保佑你怎么样？平安，读书顺利，跟聪明哦，叫葱油鸡，然后另外还有我们的宜兰的名产西卤肉哦，那另外后面也有糕饼，代表是步步高升，对。然后另外就是我们园区的任何佛跳墙啊、唐葱等等这些，还有我们家青蛙特别为了文昌帝君祝寿。特大的一个油饭哦，这些全部都是店家的心意，那也希望能配合国立传统艺术中心一个民俗一个传统的祭典的也基地，那一起来祝寿，来共襄盛举。六月十七至八号两天，只要民众穿着学生制服或是携带准考证，就能免费入园。果然真的有游客来体验。你今天穿的是学生制服？对呀、啊，因为今天有文昌帝君的特别活动，对啊，穿制服进的话可以免门票。对、啊，怎么会想知道？怎么知道这个？因为我们来之前，我先看一下，就是官网。对，来传译第几次来传译？应该第三次或第四次吧。对，因为这个很漂亮，很舒服，而且很有就是传统艺术的感觉。因为我们都是高中同学，然后就想说一起，只是因为我制服不在家里，所以找不到，不然所以你逼同学穿制服了。对啊，也有一些手作步步高升的活动，也欢迎民众三月十八号到园区来体验步步高升的一个糕饼的手作活动。宜兰新闻记者张丽玲采访报道。来看校园传出的好消息，复兴国中参加106学年度全国学生音乐比赛，荣获了国乐合奏特优，而宜兰市长江聪渊特别到校鼓励，便颁发50,000元的奖励金，让学校有更多资源可以栽培学生，未来持续有更好的发挥。在指导老师的引导之下，所有复兴国中国乐团的成员专心的演奏，无论是表情或是神情都相当的专注，将合奏的曲子发挥得淋漓尽致。今年我们有五个团队去参加全国赛，那我们国乐团拿到特优的成绩，那我们觉得非常的高兴，而且我们总算对整个这个家长跟孩子有所交代。那我们长期以来我们强调多元适性的发展，我们期待我们每一个孩子都能够找到自己的方向，能够依自己的长才那不断的培养，将来为社会国家能够有所奉献。这次能够有这样的优异表现，是传承了我们有四届都是这样子很优异的特优的表现。平常学生们在这边社团时间的练习或是下了课的集训都很努力，在学业上面也都互相砥砺所以今天有这样的好的结果。复兴国中国乐团就是靠着这样的优异表现，拿下了106年全国学生音乐比赛国乐合奏的特优。市长江聪渊今天特别前往学校来颁发50,000元的奖励金，肯定学生连续4年夺得全国国乐合奏特优的殊荣。看到连续4年啊，可以拿下全国的特优，这绝非偶然，这要归功于师生共同努力营造的一个成果。他们利用课余及社团时间来排练、来合作的一个训练，才能够得到这么好的一个优秀的一个成绩奖项。而且他们可以透过大家学习的过程，互相来勉励。在学业上啊，每一位同学的表现都是非常优异，可以透过这一种多元的学习，营造一个最好的艺文成果，让我们成为艺文之都。我们希望这一种好的骄傲
跟传统，可以跟我们的城市共同来成长。所以今天看到我们复兴国中这么优异的一个表现，就是我们宜兰最大的一个荣耀。宜兰新闻记者赖福兴采访报道。与国际接轨是越来越重要，而宜兰市公所特别在4月21号举办了市长杯印象蓝洋的英语竞赛，希望参赛者可以透过语言互动来传达宜兰丰富的人文美景、美食跟在地特色，让国际更了解宜兰之美。而奖金是相当优渥，欢迎学生可以踊跃报名参加。When I first arrived in Milan, the first thing I experienced was Jiangxi Hot Spring. Hot Spring is like a bath of water, but the water is full of minerals, and the one in Jiangxi is full of sodium bicarbonate.为了提升竞争力以及城市的移动力，市公所与财团法人联合国际教育基金会将在4月21号在社福大楼的6楼共同来办理市长杯印象南洋英语竞赛，让同学运用英语来阐述具有宜兰在地多元的特色，涵盖了食、衣、住、行、娱乐、文化以及民俗风情所举办的英语比赛。市长杯的印象英语比赛，我们希望透过这个比赛可以让我们的学子跟国际来接轨，透过他们用英语的表达方式，可以将在地的元素宣传到各个领域，包含在我们的在地元素上面的一个宣扬，或者能够将我们在地的特色宣扬到国际。我们希望宜兰成为一个有竞争力的城市，想要让我们的宜兰的学子们能够将宜兰之美用英文更国际化的去宣传它。那也希望借由这次的活动能够让宜兰的中小学活用跟大家的英文的交流。市长期望透过市长杯印象南洋英语竞赛，让参赛者以个人对宜兰丰富的人文美景、美食以及在地特色，透过语言的互动，让国际更了解到宜兰之美。可以将自己的所学、自己的了解，透过自己的专长领域来做一个最适度的一个表达，这也是整体让我们教育成长的一个过程这个竞争力的展现。也希望大家多多来报名。在各族的奖金上面也非常的这个丰厚希望大家透过这个比赛，可以对于自己的这个实力更加的有信心，也能够在我们要展望未来上面做一个最好的一个连结。比赛运用英语演说的方式来演绎，不局限学生表演方式以及使用素材，使他们可以自由发挥、脑力激荡，以创意的方式来表达对南洋印象。欢迎小学4年级以上到高中的学生们踊跃报名来参加，共同传承推广宜兰的特色文化。宜兰新闻记者石世明采访报道。新闻最后来关心天气，跟中央气象表示，明天因为东北季风减弱，全台各地大多都是多云到晴的天气，而只有东半部地区跟西半部的山区有局部性短暂雨，提醒民众要特别注意。继续来关心明天全台各地的天气情形。明天宜兰地区是晴时多云的天形态，降雨几率预测是20%，气温是18到27度之间。继续来关心雨的气象。以上今天宜兰新闻，我是刘耀珍，感谢你收看，祝福大家一切平安顺心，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我打。
不打，手交叉，很准吗？很准，我来，还没有。再见，再见。